蜘蛛饭店了，我们行李一大堆了。每次出门行李都好多。终于住到传说中的星空城堡房了，呜 ！Hello， 上面有床是不是？妹妹上不去啦！哦，上面一个圆形的床哎，丢下去喽！坐这里哦，好 ，Go！ 还有玩具哦 ，Hello 龟龟，这是谁盖的城堡啊？好可爱 ！Hello， 妹妹也在玩 ，Hello， 哇，他们都在浴缸里面。你把小朋友你在干什么？你在洗汽车浴吗？对。Hello， 我们吃晚餐喽。嗨。超好吃的。哎，刚才遇到一只狗，对不对？妹妹自己吃。也是餐厅民宿推荐我们吃的。高糖浆跟菜卷，好可爱哦！睡完喽。晚上你叫朱雄拍。朱雄帮我拍一张。晚上的民宿非常的漂亮。你看。这边还有桌游。还有玩具啊！公你有想要借玩具吗？要多。哥哥也加入一起玩喽。早上起床发现窗帘拉开，旁边都是森林，view超美的哦！哇，早上的房间，嗨，姐姐。早餐搭配这个美食，小朋友都不吃。丰盛的早餐。哇，这个 view 太美了！耶！吃饱了吗？赶快吃！等一下跟房间说拜拜啦！超美的房间，两个玩到疯掉的。嗨，你再说一次，跟房间拜拜。好的，太开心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好好玩哈。好吧。啊 ？Hello， 我们要去哪里？我们去坐船了。说阿公在坐游艇。出发喽！哇，好多鸽子啊！我们上次就坐那个金马的、啊。哇！我想坐一个金马。走啊，我们去坐船啦！走。你这么爱下鸽子？不要啦。鸽子。幼稚哎！走喽，我们要上船喽！要上哪一艘船呢？上船喽！耶，上船了！我在录影啊 ，Hello。睡得很熟啊。Hello， 乖乖。今天晚上地图。我们在开船喽。他这么老讲啊。
蒋介石总统做过的行宫而来闻名。29的韩碧楼，在99年921大地。我们来玄关码头，我要吃什么？对，来茶叶蛋，买了阿婆茶叶蛋，来走吧，走吧走吧，去吧。好漂亮哦！我们要去坐船去下一站喽。阿嬷可卡，阿嬷可，拜。这是坐室内。嗨，青蛙，呱呱呱！我们在伊达邵码头。耶，要去准备吃饭喽，吃午餐喽，也睡着喽。哦，来到这样餐厅，吃饭喽。Hello， 新妹一直乱跑。哇，就那个贝壳，超美的关田游客中心。叫爸爸别再走下去了。我帮你们拍，我帮你们拍。我在录影。录到你。陈小月用你的手机，我剩1%了。耶，骑脚踏车骑得好累哦。在这边，在这边。你们刚好挤回去，我感觉可以骑得去吗？什么幸灾乐祸的表情？第二天的房间，超日式的。等一下，完美，睡榻榻米。我也不知道哎。哦，浴室也很大，还有浴缸。累到不行的姐姐，这么累还是可以看电视吗？不是已经没有办法我说话了，可以是哎呀，这个妹妹刚刚一直做坏事，自己说你刚刚做了多少坏事？早餐是儿童餐，小虎，哎，这是果冻。Hello Kitty， 哎，妈妈，这是果冻。对对对，来喽，好吃哦。好吃哈，好，我们来吃喽。早餐的环境也很不错，当当也有儿童餐，太可爱了吧！对，大人的早餐，超级丰富。饭店的大厅 ，Hello， 超日式的，慢慢丢，慢慢喂，超日式的民宿，超美啊！等一下，哇！没水了，好看而已。超级漂亮，有个小小步道可以走。入口有4只猫头鹰，总共有2栋。拜拜。要跟民宿说拜拜啦！喂鱼。好多鱼。来到喝茶。喝茶。Hello， 在做什么啊？冰淇淋有没有超好吃？哇 ！Hello， 多人。哦，我们在茶叶蛋弄好了。茶体碧来，你的蛋蛋来，慢慢吃哦。一人有1份。
茶叶蛋红茶灯，当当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快来，你要站在哪里？耶！来到了纸教堂。哦，纸教堂到喽，漂亮哦！因为以前是工商比较支持的啊，他们要将这58吨的资管抬起价。录影，在录影。在交流啊，我们他帮忙我们，然后互相学习交流。那建议说，可不可以送给我们台湾或者我们之间的一个设计的交流品牌？好，那我们知道日本做事也是很相关的1、2、3。Hello， 我们要来买面包喽。买完面包就要回家喽。对呀。今天是最后一天要回家喽。对呀，今天是当哥哥生日，明天是你的生日。